救命！这小香料含男人重启键，60秒激活全身劲儿。欢迎来到康寿家园。今天我这个在台北干了10多年家庭医学的老医生，就给大家掏个压箱底的宝贝，一种比拇指还小的香料，嚼一嚼，60秒就能让身体回春，重新找回做男人的自信。说出来你可能不信，这神奇的香料可能就安静地躺在你家厨房的调料罐里，被冷落了几十年。今天咱可得让它重出江湖。丁香酚，藏在香料里的血管救星。故事还得从一位患者说起。那天诊室来了个大哥，眼神躲闪，声音发虚，握着我的手说：“张医生，我就想找回以前的自己。”他说的自己不是多跑几公里，练出几块腹肌，而是在亲密关系里能找回自信，在生活中能重新有股子男人劲儿。这话像块大石头，砸得我心里直发沉。从那以后，我一头扎进自然疗法的研究里，翻古籍、查资料、做实验，还真让我挖到了宝。丁香里的丁香酚。丁香这玩意儿大家肯定不陌生，炖肉、做卤味的时候经常放。但谁能想到，这小小的香料里藏着让男人重获新生的关键。当你把整颗丁香放进嘴里，用后槽牙轻轻咬开的瞬间，油脂渗出，丁香酚就像一群训练有素的小士兵，迅速透过口腔黏膜钻进血液里，一场身体的焕新之旅就此开启。丁香酚最绝的是它血管按摩师的本事。咱上了年纪，血管就像用久的橡皮筋，变得僵硬狭窄，特别是给重要部位供血的血管，运输能力直线下降。丁香酚一来，就像给血管做了套专业的按摩，让血管慢慢放松扩张，血液流动的高速公路又通畅起来。更厉害的是，它还能刺激身体产生一氧化氮，这可是那些蓝色小药丸都在模仿的关键物质。但和吃药不同，丁香酚是让身体自然唤醒这项能力，没有副作用，不会头痛，也不会有后劲，安全又靠谱。有患者跟我形容，嚼完丁香几分钟后，身体就像被春日暖阳包裹，一股柔和的暖意慢慢散开，那种血液重新活络起来的感觉，久违了。60秒丁香法，简单到不可思议。说了这么多，大家肯定迫不及待想知道，到底咋用这神奇的丁香？放心，操作简单到离谱，不用去医院，不用排队买药，在自家厨房就能搞定。首先，准备2到3颗整颗的干丁香，记住，一定要是完整的丁香，别用粉末。要是能买到有机丁香更好，没有的话，普通优质丁香也行。把丁香放在后槽牙中间，这里咀嚼力量最强，慢慢咬下去，别太着急，感受丁香被压裂，油脂慢慢渗出。这时候千万别吐掉，让油脂充分接触舌头和口腔，用鼻子呼吸，保持放松。前30秒就让破碎的丁香在嘴里待着，让唾液和油脂充分混合。你可能会感觉到一股强烈的暖意，别慌，这是好事，说明丁香酚正在快速被吸收。30秒后开始慢慢咀嚼，不用太用力，把丁香嚼碎就行，再含30秒。最后残渣吞下去或者吐掉都可以，随你喜欢。就这么简单的60秒，不少人几分钟后就感觉到变化，脑子变清醒了，整个人更精神，身体也更稳当。这可不是心理作用，是实实在在的效果。啥时候嚼丁香效果拉满？新问题来了，啥时候嚼丁香最合适？这就像炒菜，把握火候，时机对了，效果才能翻倍。对大多数人来说，晚上睡前1小时是黄金时间。忙活了一天，身心俱疲，这时候嚼几颗丁香，就像给紧绷的神经来了场按摩，能帮助放松神经系统，让睡眠质量直线上升。
要知道，深度睡眠可是身体分泌睾酮的高峰期，睡好了，第二天起来神清气爽，干啥都有劲。当然，早上空腹嚼丁香也不错，就像给身体来了个开机加速键，能快速启动血液循环，让你一整天都精神饱满。还有人喜欢在锻炼、散步前嚼，或者在亲密行为前30-40分钟嚼，提升临场的状态和耐力。具体啥时候用，多试试，找到最适合自己身体节奏的时间。关键是每天坚持，把它变成生活的一部分。4. 压力，偷走你男人味的罪魁祸首。好多老爷们儿看着身体挺健康，饮食运动都注意，可就是感觉哪儿不对劲，精力不足，欲望也时有时无。每次遇到这样的患者，我都会问一句：最近压力大不大？这一问，对方往往先是一愣，然后长叹一口气，打开了话匣子。房贷、车贷、子女的事，自己的健康，哪一件不压得人喘不过气？长期的压力会让身体里的皮质醇爆表。皮质醇这玩意儿，本来是身体应对危险的应急激素，但现在成了悬在我们头上的达摩克利斯之剑，天天处于高水平。更要命的是，皮质醇和睾酮水火不容，一个升高，另一个就暴跌。压力越大，睾酮分泌越少，雄风自然越来越弱。这时候，丁香又来英雄救美了。丁香里的化合物能和大脑里传递安全冷静信号的受体握手言和。嚼完丁香几分钟后，你会明显感觉到胸口的大石头被搬走了，脑子也不那么乱了。积压多年的压力好像一下子释放了。皮质醇降下去，睾酮就能慢慢回血，不用刻意强求，身体会自然找回曾经的状态。5. 睡不好等雄风差，丁香助你一觉到天亮。在和老年患者打交道的这些年，我发现一个规律：睡眠差的人，身体状况往往也好不到哪儿去。吃再多补品，做再多运动，睡眠不好，一切都是白搭。为啥？因为晚上深度睡眠的时候，身体会大量分泌睾酮，进行自我修复和调整。可咱老爷们儿有多少能睡个安稳觉的？半夜惊醒，翻来覆去睡不着，多梦一醒，第二天起来比没睡还累。长期下去，身体能不出问题吗？丁香可不只是血管之友，更是睡眠卫士。丁香酚和石竹烯等化合物能像温柔的哄睡师，安抚大脑中调节睡眠的小开关，让你更快进入深度睡眠。不少患者跟我反馈，坚持睡前嚼丁香后，不仅能一觉到天亮，还开始做梦了。早上醒来神清气爽，连晨勃都更明显了。这可不是巧合，是身体在优质睡眠的滋养下，慢慢恢复活力。6. 牙龈不好，竟会影响妹方面。丁香一箭双雕，这事听起来有点匪夷所思，但却是真实存在的。很多人走进诊室，抱怨精力不足，雄风不行，各项检查做下来，指标都正常。最后一问牙齿健康，才发现问题所在：牙龈出血、口臭、牙龈萎缩，这些看似和私密部位八竿子打不着的口腔问题，其实暗藏玄机。口腔是身体循环系统的门户，牙龈有炎症，细菌就会趁机进入血液，随着血液循环四处捣乱，引发全身性的炎症。给重要部位供血的血管也会遭殃。研究表明，患有严重牙龈疾病的男性出现功能障碍的概率比常人高出70%。这时候，丁香又派上用场了。丁香油是天然的杀菌高手，嚼丁香的过程就像给口腔来了场大扫除，抗菌化合物迅速出击，中和有害细菌，阻止它们进入血液，从源头上解决问题。不少人嚼完丁香，立马就能感觉到口腔清爽了。坚持一段时间，口腔健康改善，血液循环也更顺畅，身体状态自然越来越好。7. 坚持嚼丁香，身体会有啥变化？
刚开始嚼丁香的前7天，变化可能比较细微，身体会慢慢苏醒，你可能会感觉身上暖乎乎的，脑子比以前更清醒，睡眠质量有所提升，运动时也更有劲儿了。别小看这些小变化，这是身体在给你点赞，说明方法用对了。到了第14天，惊喜开始加码，精力明显更充沛。早上起床不再像以前那样昏昏沉沉，更神奇的是，有些男性会发现消失已久的晨勃又回来了。这可不是幻觉，是血液循环改善、睾酮水平回升的直接体现。坚持1个月后，不少人感觉自己像脱胎换骨，雄风不仅回来了，而且更持久、更有力，自信也跟着蹭蹭往上涨。走路昂首挺胸，和伴侣相处也更亲密，连身边的人都能察觉到你的变化。这时候你就会明白，当初花在嚼丁香上的每1分钟都值了。8. 年龄增长，雄风为啥掉线？丁香来救场。干了这么多年医生，见过太多60、70岁的老爷们耷拉着脑袋走进诊室，嘟囔着不行了。我每次都跟他们说，这不是啥丢人的事儿，更不是没办法解决的绝症。说白了，就是身体这台机器用久了没保养好。随着年龄增长，血管老化，压力山大，吃的不健康，运动又少，这些猪队友凑一块儿，把我们的身体折腾得够呛。血管变窄，弹性变差，血液流动不顺畅，雄风自然萎靡不振。但很多人不知道，这些变化不是板上钉钉，是可以逆转的。丁香酚就像个全能维修工，不仅能扩张血管，还能给血管内壁抛光，恢复血管的弹性。有个患者坚持嚼丁香几周后，激动地给我打电话：“张医生，我早上又有反应了。”这可不是什么奇迹，而是身体在丁香的帮助下慢慢找回了原本的状态。9. 写在最后，改变从今晚开始。干了10多年医生，见过太多男性在岁月的打磨中慢慢失去对生活的热情和自信。但我想告诉大家，年龄从来不是不行的借口。嚼几颗丁香，60秒的事就能改善血液循环，缓解压力，提升睡眠，保护口腔，让你重新找回做男人的尊严和快乐。别再等奇迹发生，从今晚开始，给自己一个机会，尝试一下这简单又神奇的方法。不用做到完美，每天坚持，身体会用实实在在的变化回报你。相信我，当你重新找回那股男人劲，你会感谢现在勇敢迈出第1步的自己。总结一下，通过咀嚼丁香可改善男性健康，尤其对老年男性重拾自信有益。丁香含丁香酚，能扩张血管，促进血液循环，刺激一氧化氮生成，还可修复血管弹性，改善雄风问题。其使用方法简单，取2到3颗整颗干丁香，后槽牙咬裂，含30秒后咀嚼30秒，残渣可吞可吐。最佳使用时间为睡前1小时，助眠并促进睾酮分泌。晨起空腹或运动、亲密前使用也佳。此外，丁香能缓解压力，降低皮质醇，以提升睾酮，改善睡眠，助力身体修复，还可抗菌，维护口腔健康，避免细菌影响血液循环。坚持使用7天显细微变化，14天精力提升，30天效果显著，能重拾自信与活力。